抖音加一，一个粉丝送过来的，又是个瘫痪的。看一下这个凤头，这是一个江岸区的粉丝联系我说捡到了一个什么松雀萤，我一看是个凤头，然后我本来不打算接的，让他联系市场热线，然后他说他已经联系过动物园了。动物园说让他第二天放掉，然后我看的是撞伤的，然后我让他掐了一下腿，他说有一个腿有知觉，有一个腿没知觉。目前两个腿都不收，这个腿好像是有一点点脊椎的神经受伤了。目前做野生动物保护的真的就这个现状，没办法，你靠一个朝九晚五的工作去做野生动物救助，真的不现实，我告诉你。你们做救助最起码，红隼飞过来了。你们做救助，你这种状态你让别人放掉，你最起码让别人教给别人怎么判断它到底正不正常。你先让他掐一下脚，脚有没有神经反射。如果连神经反射都没有，你这放有什么意义了？这怎么放呢？加上摸一下胸骨，你看这胸骨要怎么放？这刀胸，严重刀胸。一般撞伤的鸟，要么严重的直接就死掉了，很轻很轻的那种才有可能是能缓过来的。状态很差，数量有15，这个可能是为了鸡胸肉。我去拿个镊子吧，再给它喂点老鼠，很瘦。吃了，给它塞一下。它已经状态很差了，现在我是感觉状态很差，状态不是很好。你这样吃能吃进吗？好，这样吃吧。又是母的，我有一只去年神经受损的母的，脊椎受伤的，养到今年，这个状态很差。撞伤之后，它饿了很久，才被人发现。因为很多现在问我的很多什么幼鸟，我要不要干预？可能我太忙了，我回复你的时候，可能那个鸟你已经给它丢到哪里去了。可能你问了别人，别人觉得那个鸟要给它丢到哪里去。然后要放到树上，但有些鸟状太小了，那个毛才刚出一点点，我不知道是谁给你的意见，让你给它丢到树，你还阻我，让你给它丢到树上，但那种状态是真的活不了的，真的有时候你们给别人意见真的要靠谱一点了。我太忙了，回不过来，你在评论区问吧，评论区真的懂得挺多的，我有时候看到了我也给你回一下。微信加不过来太多了，我微信都满了，都是捡到燕子的麻雀一堆了，我怎么回得过来？我一天我操，我这些幼鸟我一天搞卫生都搞到每天搞完是凌晨3点左右了，我把所有的喂一下，然后把它们的粪便全部一清，
那个幼鸟的粪便必须清，不清爪子都出问题了。这个状态很差，母的挺大的。你饿了？红绳饿了，红绳又飞过来了。哎，家里到处溜达，我还没时间给他弄棒子。哎，这事情太多了，真的。这东西真的不是朝九晚五能做的，可能你们很多人可以，一个人真的是你靠朝九晚五是搞不过来的，真的。我感觉很悬，这个，我看它走会儿，给你们看一下公母体型差距，这大多少啊？这一个我已经开始给它喂活食了。